大谷全球棒坛爆出震撼消息，大谷翔平获到旗队放行，将在2026 WBC 再披日本队战袍。Team 台湾确定于明年3月6日在东京巨蛋迎战大谷，引爆球迷期待的巅峰对决。大谷翔平以2刀流重返巅峰，连续斩获国联 MVP， 让经典赛热度提前点燃。台日对决成为全球焦点，国际媒体争相追踪，所有目光都集中在这场无可取代的巅峰战役。当世界级赛事以实力与策略争夺目光时，内容创作者、讲师、自媒体与个人品牌也同样需要能在激烈竞争中被看见的力量。黄总监的 AI 课因此成为突破内容洪流的重要武器。学着黄总监的 AI 课内渐进千组心理学与行销实战模板，只需输入卖什么、卖给谁 ，AI 即可自动生成完整销售文案、图片与短影音脚本，让内容制作更快速、更精准。一套模板能同时产生短影音、DM、简报、社群贴文与广告文案，真正做到多平台一次搞定。AI 更能自动分析受众轮廓与痛点，让你每一句话都能更精准打中客户内心。课程包含故事行销、名人背书与角色设定等高转换文案结构，就算是不会写文案、不熟拍影片的小白，也能像拥有一个专属行销团队般，稳定大量产出可长期变现的内容。即使只有一个人，也能完成市场分析、内容制作与销售包装。AI 就像随身行销团队般陪伴你，让创作不再孤单，并能持续输出具备影响力且真正能带来成交的内容。不必再为每天该发什么内容而烦恼 ，AI 心法模板能稳定产出高品质素材。更重要的是，它教的不是工具操作，而是能长期变现的底层逻辑，让你越做越强，越做越能赚。那无论你是卖课、卖产品、提供服务、打造个人品牌，或经营自媒体与电商，黄总监的 AI 课都能成为你的强力后盾，协助你快速打造系统化且具备持续获利能力的内容。也在竞争激烈的内容时代，拥有 AI 就像拥有能量放大器，让你的创作更快、更准、更有价值。现在就是用 AI 打造爆款内容与持续收入的最好时机，也是你不该再落后的时刻。